我昨天晚上在睡前一直重复念，我收到他的赖了，我收到他的赖了，我收到他的赖了。结果刚才我真的收到他的赖了。Hello， 大家好，我是 BB。我常在我的频道里面分享很多用吸引力法则或是假设法则显化成功的案例。我又收到雪片般的来信了，有好多观众都已经显化成功咯。今天就让我们来看一下他们的故事吧。我们现在讲一个爱情的成功故事好了，因为真的比较少收到这样子的故事，非常难得哦。平常也有很多观众会问我说，他想要显化前男友啊，想要复合啊，到底有没有可能？那我们就来听听这个故事。他说 BB， 我想跟你分享好消息。本来我在犹豫要不要分享，因为有一点不太真实，可是我还是希望把这个正能量分享出来。我跟我男朋友在去年7月的时候，因为我当时情绪的问题让他压力很大，所以我们分手了。但是因为租约还没到期，我们就是一直都是当室友的状态。在分手的这段期间，他有认识其他的女生，我当时非常崩溃，但是我不想要就此放弃。有一天我就看到网络上有人分享说，他在1年前写下希望达成的目标，之后一个一个都实现了。我也决定拿起纸笔写下来。我写说，我跟他会在2024年底复合，2025年的时候我们会结婚，而且还会看到一间我们可以负担的房子。写完之后我就把这张纸折起来放在抽屉里面，偶尔想到我才会拿出来看一下。神奇的是，就在11月的某一天，我们住的地方突然被老鼠闯进来。我们住了2年，其实根本就没有遇到老鼠过，那是第一次有老鼠跑进来。在那之后，我们的关系莫名其妙的变好了，我们变得更亲近了，真的很神奇。可能是因为一起打老鼠的时候那个画面有点好笑吧，所以关系就更亲近了。结果在那之后，他就没有再跟那位女生来往了。我们就在12月的时候复合了。然后今年初啊，他平常都会看一下房屋网找房子，刚好看到一间我们很喜欢的中古屋。我们去看过几次之后，真的很喜欢，而且也很幸运的谈到我们可以负担的价钱。就在前2个月，我们顺利交屋了。我们也预计在明年结婚，一切都像我在纸上写下的一样，一个一个发生了，真的很神奇。我现在也一直在用吸引力法则实现很多事情。谢谢你的影片陪我度过低潮的时期，真的很棒，写在纸上的都会发生哦，这就是有点像未来日记的概念。所以现在就可以拿起纸来写下你今年的愿望吧，还有明年的愿望。再来这个故事，他说 BB， 我很喜欢听你的显化分享，我也想跟你分享我最近的显化故事。我爸爸最近跟我说，他被老板欠工资，他要我帮他提告，还有去劳工局申诉。我看了一下爸爸的资料，我觉得他胜诉的几率很小，因为根本没有证据可以证明有工作的事情。我爸爸被欠的工资是97000元。我刚好看到你最近录制的显化10万元的肯定句，我就想说我请宇宙帮忙好了。于是我每天晚上睡觉前就会听你的显化10万元的肯定句，一边想着爸爸的老板已经还给他工资的画面。就这样我听了3天，在第4天的早上，爸爸来电跟我说，他的老板有跟他联络，要还工资给他了。我听了整个吓呆，宇宙的力量太神奇了，也感谢 BB 制作这么棒的肯定句。好，真的太恭喜了，我觉得这观众真的很孝顺，他竟然是帮他爸爸显化，我真的觉得太感动了。再来，他是个香港的朋友，他说，我一直有在看 BB 的影片，里面有提到显化星巴克的饮料，我觉得很棒，但是我自己是不喝咖啡的，我就觉得说啊，如果有免费的咖啡也不错啊，我如果自己不喝也可以请朋友喝呢。前一阵子有一个同事叫我帮忙参加一个抽奖活动，是一个保险公司举办的吉伊卡哇的展览，我就去填写表格抽那个门票。填完之后我就发现，只要跟保险公司预约就是保险顾问的话，就可以得到50元港币的星巴克现金券。刚好我就是保险公司的客户啊，而且我的妹妹就是里面的顾问，所以我就非常顺利的拿到了50元港币的星巴克现金券，真的很神奇啊，真的很厉害哦。好，那之前我有讲到啊，如果你重复念一个句子，一直念的话，就会成真哦，这是非常简单的显化法。那他就说，我昨天晚上在睡前一直重复念，我收到他的赖了，我收到他的赖了，我收到他的赖了。我今天早上刷牙洗脸的时候也一直重复默念，结果刚才我真的收到他的赖了，很棒哦。
好，再来他说前几年有一个以宝可梦伊布为主题的一番赏，我当时一见钟情，非常想要 B 赏，我就打电话去门市问还有没有 B 赏，我问到哪一家有库存，我就直接冲过去，超夸张的，我一抽入魂 B 赏。然后我儿子更扯，他此生第一次抽就一抽入魂 A 赏。我觉得显化法则跟新手运是真实存在的。说到新手运啊，我觉得可能是因为新手比较不会预设立场，他也不会太担心结果，有很多新手都是抱着好玩的心态嘛，就比较不会去在意结果，就是比较不会有得失心啦，这样子频率就会比较高，也比较容易显化成功哦。再来这位观众说 BB 我要跟你分享，我这2天又重看魔法这本书，我睡前就边看边照做，第一天练习做完就赶快做第2天，直到我要睡觉为止。因为我以前就看过这本书，但是我已经很久没有做里面的练习了，所以我一下子就直接练了好几天。魔法的第3个练习啊，就是在讲你要感谢3个人。他说隔天一早我就收到那3个人其中的2位的讯息耶，而且其中1位是很久没有联络的，那一天我们还聊了很久，真的是太开心了。昨天刚好要搭火车回家，售票员跟我说啊，南部因为下大雨，火车全部都 delay， 而且会 delay 到1个小时，台铁跟轻轨都已经没有班车了。我心里想着，我一定会顺利搭上原本买的11点13分的车班，因为这几天我都非常认真做了很多魔法练习，我相信我一定可以顺利搭上的。我进站之后发现10点多的那一班车啊，刚好 delay 了70分钟，刚好就变成11点13分可以出发，我就顺利搭到了，我就不用等原本11点13分的那一班火车，因为它会 delay 到更晚。虽然感恩日记我写了很多年，但是在看到魔法之后，也可以再次的让自己感受更多的感恩力量，真的超棒的耶。他说我姐啊，她想要一双 Timberland 的鞋子，我就每天告诉她说你已经有鞋子了啦，也试着去店里面试穿。我就把一双 Timberland 的照片列印下来，把那张 A4 的纸放在房间，我就跟她讲说，你看你有鞋子了吧，就是类似愿景版的概念。过了3天之后，老爸说他有赚到钱，要分给你利息3000，差不多就是那双 Timberland 鞋子的钱了。还有我想要显化3星的手机，过程也很好笑。一开始我就 AI 合成我自己拿着一只3星手机，我还到处跟同学说我已经换手机了。可是我显化了太久，我没有感觉到会怎么出现，我就跑去店里面摸摸看那只手机，然后我就想说啊，干脆我用花钱买好了。结账的时候，我姐就突然说，这个分期怎么那么便宜啊？不然我买给你吧。我就以为手机大概就是这样得到了，结果没想到过几天我弟就说他买了电器用品，结果送一只3星手机，问我要不要，可是因为我已经有新手机了，所以他就拿去卖掉了，所以我一次显化了2只3星手机，真的蛮有趣的。再来这位是香港的观众，他说我一直都相信吸引力法则，但是我就是很难做到天天都高频率，直到我看到你介绍假设法则，还有那位舞蹈教室老板的故事，我就突然想通了。我一直都很想换工作，我深信我今年一定可以换到一份理想的工作，我就开始做冥想，向宇宙下订单，我用想象力，我直接想象我在新公司升官加薪的画面，我看到画面的时候有很大的感动，我甚至直接流眼泪了，那是我最有感觉的一次想象。之后我都是稍微想一下而已，因为我知道这件事情已经发生了，我只要等待时机来到。后来我就得到了3个面试机会，而且3间公司都是在同一个商业区里面的同一栋大楼，那3间公司的环境都跟我想象中的很像。我面试完第1间公司，我就觉得还好，我就没有多想了。之后我才收到另外2间的面试。当我去到第2间公司的接待中心的时候，突然我的心中好像有一个声音告诉我，就是他了。可是这间公司的面试难度非常的高，是3间里面最难的，要面试很多轮，而且考核非常严格。有一些朋友遇到这种的会直接放弃，可是我很坚持，因为我相信这是我的。结果过程非常顺利，我也发挥得很好，当然我是很用心准备的哦。我真的成功了，而且 offer 非常好，就是我想要的。宇宙真的很神奇。我觉得显化的时候，你可以吸引到很多机会来到，可是重点是你自己是否完全相信，而且有采取行动。像我这次啊，如果因为这个面试难度很高就放弃的话，那就等于告诉宇宙我自己还没准备好嘛。
身边有很多朋友听到这些法则都很想试试看，但是很多人都放弃了。这观众真的很厉害哦，顺利显化喜欢的工作，真的很棒。再来，这个故事也是关于显化10万元肯定句的哦。他说 ：“BB， 我是你的观众，我想分享最近听了显化10万元肯定句之后，到目前为止的收获。刚开始听这个肯定句没多久，我的薪水就入账了。我虽然知道薪水也是丰盛形式的一种，不过我总觉得那是我本来就会得到的，但我还是开心的收下了。后来到了报税季节，本来我要缴10几万的税，但是列举扣除之后，算一算，国税局还要退税给我10万元，等于我赚了20几万。再来是这个礼拜，公司突然发了一笔年终奖金。”本来我以为是年底才发的，这个年终奖金也是20万元左右，所以目前这个肯定句已经显化了我40万元哦。之后我还会继续听的。然后我就问他到底听了多久啊才有这个结果。他说我是每天早上在盥洗的时候就会开着早晨的冥想，晚上睡前我会写感恩日记，躺在床上的时候会听感恩冥想。其他像是金钱肯定句我是有空就会开着听。10万元的肯定句我好像听了2个礼拜左右就有效果了。所以他是每天都有在做冥想练习，睡前有写感恩日记，每天只要有空的时候就会听这个10万元的肯定句。如果你没有办法很专心听也没有关系，就放着当做背景音乐，你也可以睡前听当做催眠曲，真的很棒哦。很谢谢这些观众跟我分享你的故事，也欢迎在 IG 私讯给我，跟我分享你的成功故事哦。我之前有做一个显化懒人包，里面有介绍好几种显化方法，可以去看看哦。如果喜欢我的影片，或者是喜欢我的话，请一定要订阅我的频道哦，这样你就可以常常看到我啦。那我们下次再见咯，拜拜。